上一件破旧的长衫，径直来到陆镇酒店，叫了伙计问两碗酒，一点回想到就问大钱。我说这知乎这也惹来嘲笑，不知不觉涨红了脸，你怎么这样污我的清白和口角，与他们继续争辩。骆驼祥子之所以死，是因为他拉车不够努力，陆巡的每篇文章都碰了不能碰的话题，镇神无光的日子不甜，是因为不能脚踏实地，最后时刻门无光，一叫我问我到底算个什么东西，我看看长山说我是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他哪里铺的文艺，只问我服不服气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老总理掉进河里，我也不便宜卖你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你开着兰博基尼，却笑我不够努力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这腐朽的旧社会和我有几把关系，虽然我每天都洗脸，但口袋比脸还干净，我只好穿着长衫替官老爷吵吵忙个不停，本以为工作很清闲，不曾想却是996干完后因恶意掏心，饥饿的我被官兵抓走，这万恶的旧社会为什么会没有劳动法，我们寻常百姓的尊严为何会轻易被入室者践踏，这些离谱的故事与遭遇现在也没人敢回答，最后时刻们目光一向我问我你为何一点也不怕，我笑着说因为我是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是丹利伯的枝桠早已放弃了挣扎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棱角被岁月冲刷，徒留了几道伤疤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责怪是我的爪牙，面具下眼泛泪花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你问我幸不幸福，我只想说句脏话，听我说完了之后店内充满快活的空气，那些谩骂质疑反驳嘲笑与我有何关系，读书是为了中华崛起，而不是去送外卖快递，所有人听完后露出放肆的笑容，除了那个傻逼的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撕开这腐朽的墙，寻你似正道的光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无论批评和赞扬，有需要有人补偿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竞选的平庸之上有多少热血能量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阳光开朗空一季，孔明是我的理想，商鞅是我的下场。